咱们今天来看一下二支西瓜究竟有多斯文。二过来，哎，转过来，好，坐。啊，来，你先吃啊，比你的脸还大，你看，嗯，吃一个。吃西瓜，先舔水。哎呀，你就稍微大口点呗，你的嘴巴也没这么小。但是好像张不开。我觉得我吃西瓜时都能弄嘴上，但是感觉阿尔法很少能弄到嘴上。西瓜你也吃了吧，心热败火。啊，可以了。啊，这就可以了。这有点败家吧这个。咱们能不能斯文一点点啊，学一下阿尔法做个斯文狗。斯文。这就是非常最斯文的状态。也许有的人说，刚才因为西瓜太大，所以阿尔法很斯文。那么拿一块小的西瓜，阿尔法是不是就没那么斯文了，就会一口吃掉呢？哎呀，优雅啊。嗯，然后哎，就吃到头了。吃点再吃点呗，啊，还有一点点，哎，对，来这儿，这个白的皮也可以吃，人家这个炒肉吃，你知道吧？吃点儿，啃了吧，啃了吧，就这么块小西瓜，如果给贝塔呢，我也不知道如何让贝塔更斯文。对贝塔来说，这就是最斯文的，啊，感情真一口闷。你看人家贝塔连皮都吃了。所以人家被他都不上火，绿瓤可以去火，但是这个外面这层皮啊是不能吃的，咱们得剔出来。